这个点心就是非常的简单，然后又好吃，而且真的不用用到烤箱，真的太赞了。嗨，大家好，今天要教大家做的是很适合夏天享用的冰箱系点心——香草奶酪。最近啊，天气真的超级热的，热到就是真的有点不想动的状态。这种时候我就很想吃冰冰凉凉的点心，那我就很推荐这个香草软奶酪，因为它食材啊非常好取得，而且呢制作方法很简单，你不需要用到烤箱，只要家里有冰箱就可以制作了。所需要的食材真的非常的简单，你只要有鲜奶油、牛奶还有糖、明胶片。那我今天还有额外加了那个香草籽，香气会更足这样子。这些食材里面啊，唯一比较难取得的就只有明胶片。烘焙材料行都可以买到明胶片，所以它也不是说特别难取得的原料，而且它还可以拿来做那个果冻。所以我觉得家里可以常常备着一包明胶片。明胶它其实是鱼骨做的，所以如果你是吃素的话，那就可能不建议你用明胶片来做奶酪，可能会改用寒天之类的。但是我们今天这份食谱是用明胶片。接下来我们要进行第一个步骤，这个步骤呢就是我们要准备一锅冰块水，然后我们要把明胶片浸在里面泡软，一定要用冰块水哦。因为如果你用常温水的话，你的明胶片就会融化在你的水里面，就捞不到了。明胶片泡软以后呢，我们就把它加到锅子里面，然后再加上一小部分的牛奶，然后去加热，让明胶片融化。记得啊，这个步骤最重要的要点就是你的牛奶呢，加100克进去煮就好了。如果牛奶加太多，煮太久，它会产生一个奶腥味。所以做奶酪的宗旨就是你尽量不要加热你的牛奶，加热太久，那这样子成品就会比较好吃。所以我只加了100克的牛奶来加热融化明胶片而已，糖也加进来。接下来就可以来煮它啦。明胶片还有牛奶呢，已经准备好了。接下来我们要加入一个东西，增添它的风味，就是我们的香草荚。这个香草荚一样，就是在烘焙材料行有卖。你去买明胶片的时候，你可以顺便带一根回家。它有点贵，但是我觉得呢，会比一般人工的香草精或是香草酱来得好。那要怎么使用呢？我们要先拿一把小刀，然后把它剖开，然后把香草籽刮出来。从中间剖开，然后呢，轻轻的把它拉开来。然后啊，加香草籽进去之后啊，这个香草荚你也不要扔掉，你可以一起加进去煮。因为它里面，它其实豆荚内都还是有附着一些你没办法完全刮下来的香草籽，不要浪费了，直接丢进去就好。其实奶酪的配方有很多啊，现在流行的配方是牛奶1半，再加上鲜奶油1半，这样子比较清爽。那其实，在意大利最传统的奶酪啊，它是全部都用鲜奶油制作的，就是不加一滴牛奶，然后上面最后还淋上那个焦糖酱，就整个很甜很浓。然后我就很好奇啊，我就想说，不知道用全部的那个鲜奶油做出来的版本是怎么样的哦。所以其实我的冰箱里面也有做了那个完全用鲜奶油做的奶酪，加了可可粉，就是可可鲜奶油奶酪这样子，我觉得应该会蛮好吃的吧，应该蛮好吃的。明胶片已经彻底溶解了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熄火，不一定要煮到说牛奶一定要滚沸哦，因为就像我刚刚讲的，牛奶如果滚沸的话会有个奶腥味，我个人不是很喜欢。牛奶有些冒烟了，然后明胶片彻底溶解，你就可以把它熄火了。接下来的步骤就很简单啦，你就把剩余的牛奶加进来，鲜奶油也加进来，接着我们就来过滤，过滤是很重要的步骤哦，因为我们刚好把香草荚也加进去嘛，那香草荚内部可能有一些壳，还有一些碎皮，可能会溶到牛奶里面去。那我们吃奶酪的时候不想吃到嘛，所以我们要过滤，把那些比较大的那个壳渣把它滤掉，这样你的奶酪才会就是细致的口感。
它直接倒进来。接下来只要把这些牛奶装到你想使用的容器里面，然后拿进去冷藏，大概3-4个小时以后，你就有非常好吃的奶酪可以吃了。那今天呢，我选择的容器是这种小小的古董水晶杯，就是一个人大概2-3口可以吃完的分量，是我觉得很不错的。当然，你也可以用布丁杯啊，或家里面任何你想要使用的容器都可以哦。那我们现在就来装吧。好，现在我们已经装好我们的奶酪啦，接着就可以放进冰箱冷藏咯。等它解冻的同时呢，我们现在来试吃我昨天晚上做好的那个巧克力鲜奶酪。那这个呢是用最传统的配方，就是全部都是用鲜奶油的，没有加一滴牛奶。我觉得口感应该很浓厚吧。那我们现在来试试看看。我觉得吃起来真的超级像双麒麟耶，就是很浓郁，然后丰厚的口感。而且啊，我今天啊这个奶酪我是用一般的小的咖啡杯装，我觉得这样装起来就是更可爱的感觉。它一样也是小小杯的，这样端上桌我觉得很可爱。我们的奶酪终于完成了，就是很漂亮吧？我们的水晶杯奶酪，把它拿出来放在你喜欢的盘子里，然后直接端上桌，我觉得是待客的时候或宴客的时候会非常的美，这样子。这个配方啊，是我试做过后觉得最容易上手的比例。意思就是说，它其实不需要很多的时间去冷藏它，大概冷藏个3-4个小时，你就可以享用了。那如果你想要更软嫩的口感，你就可以把液体的比例拉高。比如说，我们现在是500ml 的。液体配上5克的明胶片，那你如果想要更软嫩，你就可以拉到600ml的液体，或者是650的液体。那当然，如果是这样的话，你的冷藏时间就需要再拉长，比如说8-9个小时之类的。另外就是口味的变化啦，你可以加抹茶粉、可可粉、咖啡粉，都可以来增添这个奶酪的风味哦，就是不同的口味上的变化。好，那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边结束了。那如果大家有任何问题的话，都可以在影片下方留言问我，我都会为你解答。欢迎大家在家试做。好，就这样，拜拜。